世界上最小的西瓜，大西瓜都吃过，这么小的西瓜还头一次吃。切开一个看一下啊，像黄瓜似的，尝一下。皮能吃吗？就是像黄瓜的味道，像那个还不像嫩黄瓜，看里边这个籽儿，像那个你们吃没吃过，就是那黄瓜就已经老的特别粗泛黄的那种感觉，哎，就那种老黄瓜的味道。然后还带了一包这个沙拉酱，让蘸着沙拉酱吃。我再尝一下啊，是不是会不一样呢？切一个。确实比那样吃好吃。就是比较味道比较清淡那种，就像黄瓜那种比较清新的味道。然后放上沙拉酱之后，它就是有点甜兮兮的味道，还可以，比一开始好吃。